镇这个发现了一个穿大衣的一个行为诡异的一个人，然后我们就调取了五里镇相关的一个监控，就发现了一个比较异常的情况，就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是12月7号早上6:04，我们看到一个裹着大衣的男子从监控中出现，他一路小跑跑到了从监控中跑经过。这是江苏省淮安市五里镇一个街头监控设备记录下的画面，一个裹着军大衣的男子行为诡异，从镜头前匆匆跑过，消失在夜色里。警方怀疑该男子与一起命案有关。提起2015年12月7日那天在这家养鸡场打工的顾师傅仍然心有余悸，他记得那天大概在6点左右，天还没有大亮，他像往常一样来到鸡棚准备开始一天的工作。这个灯都熄掉了，这个灯搞这里的灯都熄了，都黑掉了，棚的灯都亮，我那这灯不亮，我心里话肯定老板娘出过那些鸡棚的灯都亮，我这鸡棚灯怎么不亮的呢？顾师傅说那天他发现鸡舍里漆黑一片，想着是鸡舍里的线路出问题了，就决定进鸡棚去看个究竟。我就走了大门进来，走几块到几块啊，到就差到几块退下了，我就现在就到几块，现在差一望里面是不是睡个人。眼前的情景把顾师傅吓懵了，他没敢上前去细看躺在地上的是谁又怎么样了，一溜小跑跑去找人。就看人睡到这个路这个呢，我过去和回头就去喊老板娘的，老板娘来到就抱他就哭的。哎，当时说是人都很懵的那种感觉，当时我只看到人倒的炉子那个炉口旁边嘛，头靠在那个炉头旁边，当时急的时候嘛，我也没想没多想，也不知道是死是活的嘛，然后就一把把他拉过来了，结果我一看呢，我把它放在地上，看它手脚嘛都很僵硬的了，我看已经都没呼吸了。照片上的这个人就是死者胡贵，45岁，是这家养鸡场的老板。据被害人的妻子回忆，丈夫胡贵是在头一天晚上的11点左右才到的鸡舍去值班守夜，没有想到第二天早上被发现丧命在鸡舍里。那么在这7个小时的时间里究竟发生了什么？警方在可疑时间内搜寻可疑人员时发现，在距离案发现场2公里处的一个监控视频中，有一个身穿军大衣行迹可疑的男子。那么这个男子和鸡场老板胡贵的死有关联吗？胡贵又是因为什么死于非命的呢？聚焦一线，直击现场。5夜时分，鸡舍里灯光诡异，监控录像里一个身影匆匆走过，是什么让他痛下杀手？惨案背后又有着怎样的是非恩怨？鸡舍一夜，一线正在播出。当时的情形，我以为是他自己加炉子不小心踩到煤炭上，然后可能磕到炉子上，然后这样子导致他那个的死亡了。吴芳说，当时她看到丈夫倒在鸡舍的火炉旁，部分身体已经被烧焦，认为丈夫可能是自己不小心跌倒而造成的死亡。然而随后的一个发现让她觉得事情应该没那么简单。尸体处在3号鸡棚，3号鸡棚的路对面就是4号鸡棚，4号鸡棚那个东北角有一袋那个饲料放在那边。通常情况下，鸡饲料都被整齐地码放在鸡棚里，以防风刮日晒变质，但是这袋饲料却被抛在鸡棚外，
显然这是一个不正常的迹象。这袋饲料的出现让受害人的妻子怀疑丈夫的死可能不是一个意外。这个老板呢当时就怀疑啊，当时就跟工人说，说我家老何不是被火烧死的。工人不是说你家老板，我们家老板啊被火烧死了，说不是火烧死的，可能被人害了，当时就打110报警了。随即淮安市公安局淮阴分局刑警大队对机场老板的死因展开了调查。他颈部一个创口，出血的一个创口只有颈部这一处，颈部很小的，直径1厘米，屁股就弄下出血很少。这个你发现有伤，不是致命了，我们下一步就要考虑这伤怎么形成的，一步一步再来。法医检验后发现，死者的身上有2处外伤，但都不足以致命，而真正导致死者死亡的是一个不露痕迹的外力。解剖了以后发现，这个人2个眼睛，口那个有出血点，口腔黏膜有破损，颈部肌肉里面有出血，加上软骨骨折，心肺都有出血点，还有后头的地方出血点很密集。通过这个真相看呢，我们就确定是一个应该是个急性窒息死亡，案件的性质应该就是他杀。尸检报告印证了受害人妻子的怀疑，死者的确是被人杀害的。那么凶手是谁？是丹东那袋可疑鸡饲料的人吗？因为他是外地人呢、啊，这是养鸡对不对？会不会是我们附近的有一些前科劣迹的，家里边有这个缺饲料的人呢，来偷饲料，被老板发现了，和老板发生争执，试图把老板打死了呢？有没有这种可能呢？而经过进一步现场勘查，侦查人员又发现了一些可疑的足迹。四号氧气泵北侧就和院墙之间啊，和这个洞口之间，我们发现有沉烫的足迹，足迹的花纹和那个3号就中心现场上面的饲料，堆放饲料的地面上面的足迹花纹是一致的，所以我们就是说认为这个是嫌疑人的足迹可能比较大。通过追踪这些可疑的足迹，侦查人员发现了凶手进入机场以及逃离的方向。栏这边不是有栏杆吗？它栏杆有个缺口，缺口上面有明显的爬痕，很新鲜。然后我们那个又通过那个从那个栏杆外面啊，也有沉烫的足迹，就是往这边来的，还有往那边出去的足迹。然后我们应该判断，嫌疑人当时应该就是从这个栏杆那个洞钻进来，然后顺着这边那个墙边走过来，走进来的。应该不是从这门走，应该是肯定应该应该是走这个门，走那个缺口进来的，应该不是走大门。根据报警记录，机场老板于12月7日6点左右被人发现死亡，这也意味着凶手在6点之前就逃离了机场。随即侦查人员调取了12月6日晚至7日晨机场周围几公里内主要路段的监控录像，以发现凶手的踪迹。经过海量的筛选查看，侦查人员注意到了这名神色慌张的男子。那时他在距事发现场2公里左右的五里镇。从监控中出现，他一路小跑，跑到了从监控中跑经过。为什么觉得他可疑呢？因为他这个走路吧，比较首先一个比较慌张，虽然这个监控啊也比较模糊，但是呢，通过监控看的话，可以看出来，他在一边走，一边吃东西，同时，在经过监控的时候，有个遮挡面部的动作。通过我们的这个经验来看吧，这个经过监控，遮挡面部，肯定是可以的。那时天还没亮，监控画面很是模糊，该男子面貌无法看清。这名男子是谁？为何如此慌张？他和这起刚发生的命案是否有关？一时间还无法查清。根据初步调查，这似乎是一起因盗窃而引发的命案，但办案人员又觉得不符合常理。这个人如果是因为盗窃引发的杀人案件，那么这个人的层次是比较低。如果是盗窃，没有必要因为这个盗窃一袋饲料去杀人。那么如果是因为其他的矛盾杀人呢，那么这个人呢有反侦查伎俩，智商还是比较高的。
根据以往的办案经验，欢迎警方推断这起案件很可能不像所呈现出来的那么简单。于是在加大现场勘查力度，查询凶手踪迹的同时，侦查人员又对死者的社会关系以及可能存在的矛盾进行逐一排查。他才来没一头上没什么的，没见到年纪的啊，公寓不把压时间，那人性格还是不错的。据了解，鸡场老板夫妇是四川人，在当地承包了这家养鸡场，此前是妻子独自在这里打拼，不久前一直在外地打工的丈夫才过来帮着打理鸡场。据周围的人讲，受害人老胡老实本分，从不惹是生非，因为是外地人，来的时间又短，几乎不和外面的人打交道。跟别的人有什么经济纠纷有吗？没有，我们家跟别人没有，我们家就是借人家钱，都是借的我们家个亲戚的，像我哥哥家的，像我哥哥姐姐的，像他们的，都是跟他们借钱，人家也不会说要急着要，从来没人说问我们要钱的那种。你老公在这边也没有跟别人有过冲突什么的？没有，他从来不会说重话的那种人，他不会跟人家有冲突。调查结果显示，在受害人周围似乎没有导致惨案发生的矛盾或纠纷存在。那么究竟是什么人又为什么要杀害这样一个老实本分的人呢？一时间这个问题成了一个谜，困扰着每一个办案人员。而经过再三查看，负责图侦的侦查员注意到一个细节，这是案发现场这个南边一个养猪场的监控。我们看到23:56:57的时候，这两个光点是养鸡场的那个鸡舍的灯光，然后到了26秒的时候，鸡舍的灯光熄灭了。通常情况下，为了保持温度，鸡舍里的灯是整夜都开着的。但是监控录像显示，在当晚的23:57，案发的3号鸡棚的灯突然全部熄灭了。那么惨案会不会就是在那个时间发生的呢？如果说关灯的这个人就是凶手，那么他能够顺利地找到3号鸡棚的电源的总开关，说明他对养鸡场的环境很熟悉。这个推断让办案人员把视线再一次的投向了鸡场老板的社会关系。终于，一个男人浮出了水面。一次争吵显露端倪，一个熟悉的背影来去匆匆。鸡舍一夜，一线继续播出。经过进一步走访，侦查人员了解到，几个月前在机场打工的一个人曾经和受害人的妻子发生过激烈的争吵，和老板娘发生激烈冲突争吵。后来呢，老板娘在2015年中秋节的左右，就是这个人就走了，被老板娘赶走了。等到11月27号左右，28号这一段时间，这前后啊又来过几次，又发生过激烈争吵。工人光知道争吵，但具体为什么发生争吵，工人不知道。那么这次争吵的原因是什么呢？而对此，受害人的妻子吴芳则不愿意多说什么。所以说，我也不想把没必要的事情扯出来，你懂不懂？所以说，我也不想去说那么多事。我心想，不是他扯那么多事情出来干什么呢？对不对？吴芳说，因为与案件无关，他不想对此人说三道四。当初和于平吵架，只是因为在养鸡的过程中，于平负责的鸡棚温度调得过高，造成了几千只鸡苗死亡。当时心里是很气，那个时候想想那么贵的鸡苗，一下子死的不是鸡苗钱，而是你后面的那个
损失的就不是几秒钱吗？然后我们老公说，我也没说他，我心想也不是有意的，我谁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的，我不知道。吴芳说，那次损失超过10000元，让他很是生气，所以一气之下就把于平赶走了。他说，根据他的了解，于平本性不坏，再说他有错在先，这件事根本不至于让于平怀恨在心而做出杀人的举动，所以他认为丈夫的死和于平无关。然后我们就对老板娘吴某某进行了深层次的谈话，就问，就是说你对这个案件有什么怀疑，你有没有嫌疑，有没有嫌疑对象。他自己跟我们讲呢，他是没有嫌疑对象，没有嫌疑对象，因为他自己觉得他家的老何包括他自己本人在当地没有仇人，没有仇人。另外他们在做生意过程中呢也没有得罪过任何人。就在一组侦查人员试图在熟悉机场的人员中找寻突破口的同时，负责图侦的侦查员仍然坚持在海亮的视频资料中四处搜索可疑对象。终于在一辆公交车的视频监控里，侦查人员再次看到了那名身裹军大衣的男子。然后当时根据这辆车当时行驶的这个记录嘛，显示6:29整的时候，这个穿黄大衣的男子就上了这辆车，而这个上车地点根据司机反映嘛，也是就在刚才我们看到那个他跑过监控的那个监控探头的那个附近，所以他上了车之后就一直低着头这个坐在这里。监控录像显示，可疑男子上车后一直低头坐在位置上，在半个多小时的时间里几乎没有抬起过头。当车辆行驶至淮阴区和沭阳县的交界处，该男子下车了。随后侦查人员找到了这辆公交车的司乘人员。测票员就是反映这个人当时在五里街上车之后，这个神色呢比较紧张，慌里慌张的从车上掏钱，一掏呢掏了好几张100的出来。你正常去买票的话，一般你掏个10块还是5块的或者20的，最多掏一张100的给人家找钱，他掏了好几张100的给人家。可疑的时间段、可疑的地点、慌张的举动，这几个疑点引起办案人员的高度警觉。这名男子为什么如此慌乱？他会是谁呢？随后侦查员找到受害人的妻子吴芳进行辨认。开始他头这样低着嘛，但是我跟他们说我头那个头型像他，对吧，我这样说过头型像他，我没看见脸，我但是那件衣服像他。因为呢他这个人呢，应该说比较谨慎吧，一直都把头坑着，在行走的过程中也是把头坑着，而且有的监控呢他这个像素啊都是很低的，你没有面部直接识别的这种清晰程度吧，也不能进行直接的辨认。虽然不能肯定，受害人的妻子吴芳觉得监控里这个人和此前他撵走的于平体态上很是相像，如果监控里的人真是于平，说明事发当晚他曾经在机场附近出现过。但问遍机场里的人都说最近没有看到过于平，是不是啊？不晓得，这个没办法，不晓得。没办法，走上嘛没得了，不上嘛没办法。这里的，这是你给你的，你找我了解情况的，我带你的。半夜你就你问到老板了，没办法。11月30号，玉萍是在老板娘的记忆中是最后一次离开他们这个养鸡场。至于说其他时间来没来，他不知道。没再见过。那么再也没有见过他。最后一次见的就是11月30号。对。那么监控里的人究竟是不是于平呢？他现在又在哪里呢？随即吴芳拨打了于平的电话，但电话处于关机状态，于是吴芳又拨通了于平前妻的电话。我让我想想，我也打他电话，打打
阿姨打电话真是关机了，我就问他嫂子，跟他嫂子打电话，就是他前老婆前面一个老婆嘛，我就问他，打电话给他的第一个前妻问有没有看到他，他这个前妻呢脱口而出说他前几天不是到淮安去了吗？问他，我说嫂子，我说他什么时候走的，他说昨天下午就走的。哎，我就想昨天晚上我们家出事，昨天下午就走了，就有点怪，然后再打他电话打死打不通。于平前妻的说法让所有办案人员都为之一振，在案发时间段于平的确来淮安了，这也就意味着监控里慌张的男子很可能就是于平。那么这个人呢，在特定的时间段在现场出现过，而且呢这个其他人员呢没有发现这个人的轨迹，也没有发现这个人呢到底干什么工作干什么事情而且呢案发这个一大早上又往北边去。那么这个人呢老家是山东临沂地方人，所以呢到这个地方呢这个行为异常很反常，有重大的作案嫌疑。随即淮阴警方认定于平具有重大嫌疑，并对其进行追踪。这时候有人下车了，这是他，这个就是嫌疑人，他裹着大衣，他走向了这边，这边就是这个沭阳县的农村公交。大概是往哪个方向走？是往那个沭阳城区方向。他上了哪一家？对，上了，应该是上了这辆车，但是当时这个车的监控啊是损坏了，然后就没有看到这个他具体这个上车的一个情况。等于说到这儿就是断了。这儿是断了。行踪断了。暂时是断了。于平的去向暂时无法得知，而为了进一步印证此前的推断，警方又提取了于平留在机场的 DNA 物证，与凶手留在受害人身上的 DNA 检材进行比对。因为拿不了比对和犯罪嫌疑手是 DNA 是一样的。就是发现就是烟头上 DNA 跟那个死者一样的，我们就确定这个人是应该是犯罪嫌疑人了。就是犯罪嫌疑人，因为通过各种方法都来佐证，到最后所有的证据统一都指向了一个人，通过基证的、图证的和我们技术的、刑事技术的几块都佐证到他一个人身上。调查结果显示，于平就是制造这起命案的嫌疑人。人家都知恩图报，不是恩将仇报。相对他说实在的，在最落魄的时候，你没地方去的时候，你说在我家避几天就避几天，你说住几个月，你有地方去了，你说走你就拍屁不走。你像你没钱的时候，我也给你拿钱，我也给你借钱，都给你帮助你，对不对？说实在的，我怎么会也想不到是他，真的。调查的结果显示，于平就是这起命案的凶手。这样的结果让很多人都感到惊讶，包括被害人的妻子。在熟悉的人眼中，于平是一个养鸡的好手，没有和老板发生过任何的冲突，尽管和老板娘吵过架，但是按常理不至于为这点事儿就去杀人。那么这起命案为什么会发生，又是如何发生的呢？随着于平的归案，一切谜底即将揭晓。一段隐秘的往事埋下祸端，失控的愁绪化作无名怒火殃及无辜。鸡舍一夜，一线继续播出。2015年12月11日，躲在山东老家的于平被抓获归案。对于涉嫌杀害机场老板的事实，于平供认不讳。本来那天啊不喝酒去啊，也没事。一喝酒啊，大脑短路了。不喝酒醒了，大脑。毕竟要有一定的这个那个，再怎么说，你要是不喝酒，再怎么说，也不会发那事。于平说，2015年12月6号那天，他去淮安办事，天黑时他坐车路过机场就下车了。
当时我也没找到合适的旅社，因为身上钱不多嘛，嗯，也舍不得就花那些钱嘛，就想待在那了，吉棚了暖和嘛，找个地方偷偷的睡睡觉，早上也早早的起来走。于平说，因为此前和老板娘吵过架，也说过以后再也不来的狠话，所以他不想被人看见，就从机场后面的豁口偷偷溜进了三号机棚，并关掉了该机棚的电源，准备暖和的睡一觉。睡觉前，他喝了随身携带的一瓶酒，不想他的一个动作惊动了在另一个机棚值夜班的老胡。等到那个加料的车车了，发出了那个把那个吱吱的声音，晚上特别惊人。他爸反正就是吆喝了，我也没敢讲话，就像跑过那阵儿就有点惊醒了，就是就像顺着那个睡觉呢，还往那个门外跑，结果好跑到门口的时候，就被他抓住了。他抓着我的，正好也把我带到了，哎，就那样，最后掐了一下。就这样，不明不白的机场老板倒在了于平的手下。担心受害人再醒过来，于平又用电线对受害人进行电击。反正是电完的时候也不动，也不动什么，反正是知道他死了，反正是拖到炉子上还烤，还是想毁灭证据这块儿。担心事情败露，于平又从机棚里拖出一袋饲料，伪装成盗窃的假象，然后又从机场后面的豁口仓皇逃离。对于自己所犯下的错，于平说，那时情急之下加酒精的作用，他不是存心要加害老胡。对此，受害人的妻子则认为于平在狡辩。把他杀了，还用电击电，还用那个火器烧，还漫不经心的还会去做这么多事吗？如果他进去，我老公碰见他，吵了他，骂了他，赶了他，哎，你两个起了冲突，你说你失手，我可以理解，对不对？他人都没见到你，你是谁他都没看到你，你为什么就把他杀了？你不是企图杀他吗？他那人太会伪装了。根据此前警方的调查以及于平自己的说法，于平和受害人老胡之间的确没有任何冲突，为什么一个无意的预见，于平就能做出如此激烈的举动，闹出人命呢？其实那天于平偷偷溜进机场，除了找个地方过夜，还有更为复杂的心理。走那儿呢，坐车走那儿呢，在眼睛里看见那个场子，想起以前嘛，很多东西，反正忍不住下来，下来就想去偷偷看看。据了解，几年前于平就开始在山东老家养鸡，一度很是成功。那时吴芳在网上看到于平成功的事迹，就专门从四川赶到山东学习养鸡技术。于平开了养鸡场，他就来了，莫名来了，这在学习养鸡技术。在学习养鸡技术过程当中呢，和这个于平呢就处得比较好，产生了感情。最后跟我在一起的时候，我那阵儿不也那个在那边厂子了，比较困难，还比较孤独，两人正好在一起啊，感情都很好。于平说，那时他已经离婚了，情感上很是苦闷，而热情勤快好学的吴芳给了他很大的慰藉，两个人的感情迅速升温。但是吴芳毕竟是有家的人，这让于平的心里常处于一种失衡的状态。一喝酒了就乱说，用我们淮安当地方乱喷，把自己把老板娘之间的这个老板娘心中的痛啊，不愿意公开这个事情，把它说出来。他说怎么拍了我的照，说要给我老公看什么什么的。我说我这么帮助你，你还这样子，你还想这样做的话，我那行，希望你永远消失，永远不要在我家里，你永远离开，离我远一点。很快，这段见不得光的情感就处在崩溃的边缘。后来吴芳离开于平，在淮安承包了一家养鸡场独自经营。而于平由于经营不善，不仅养鸡场倒闭，并且还欠下了上百万元的外债。
无路可走的情况下，于平就来到了吴芳的养鸡场。鸡也没有了，什么都没有了，没地方去了，然后就说想给我们家养鸡，跟我说，我说我付不起你的工资，然后他说我不要工资，我就上他那边去了。后来一个中间商，就是还是给我租厂的中间商，叫我走，给我租个厂子，叫我再去养。由于我跟那个吴先生呢感情好呢，我就没走，因为我知道冬天鸡不好养，我就在那边帮忙。就这样，于平在吴芳的养鸡场做帮手。虽然于平嘴上说他什么也不要，但他并不是真的没有欲求，他真正在意的还是那段情感。但那时吴芳的丈夫也已经来到养鸡场，吴芳不愿意影响到自己的家庭，所以对于于平很是抗拒，不愿意和他再有瓜葛，这让于平很是失落。终于在2015年10月底，两个人彻底闹翻了。那天晚上喝了点酒，他喝了点酒，然后我在鸡棚里，然后他从后面走了，然后就想抱我，然后我就看见是他，然后我就一蹲嘛，然后就把他，当时是很气，然后我就使劲的抓了他胸前，抓了一把，然后把他推过去了，推了之后我说你给我滚，你今天晚上就给我滚，我得滚远一点。后来呢，就给我3000块钱，我就感觉着。他比较狠，我说你太狠，我在心里就想着你比较狠，太狠了，过年不来了，那这样我还能生活下去吗？生活不下去了，我就一分钱不带你到你家里去，你过年也得给我这钱回家看看父母孩子吧。就是因为这，我下定决心不再去了。就这样，于平离开了吴芳，离开了养鸡场，并当面发誓再也不会回来了。然而离开机场后，于平仍然是处处失意，他开始更加惦念曾经的那段感情。2015年12月6日那天，他忍不住又来到吴芳的养鸡场，远远地看着吴芳夫妇在机场忙碌，于平心里五味杂陈。那是真的，走在那边时候，坐在车上那个眼泪就哗哗的就下来了，就是看到那个机场，想起以前，你看我们那么好，但现在什么样？直到天黑，于平仍然没有离去，而是选择在鸡棚里过夜。不想他无意中惊动了值夜班的老胡。那时酒精的作用加上种种纠结的情绪，让于平觉得羞愤难当，失去了最后的理智。这事情已经发生了吧，反正就是我别的也做不了，就只能说这个在这认真的赎罪，反正对不起他的家庭，也对不起我的家庭。对此吴芳说，他绝对不会原谅于平，他残忍夺取老胡的生命，让他失去了丈夫，让他的两个孩子失去了父亲，更让他成了整个家族的罪人。家里婆婆他们现在对我真的就像是仇人，就觉得岳山平是我，是我跟他学的呗，以我老公的死，肯定是因为我们认识的，然后害死了他儿子呗，所以亲戚朋友都对我都是那样子的。就是一段恋情，一段畸形的恋情，葬送了老板娘的老公姓名。目前于平因涉嫌故意杀人罪已经被检察机关批准逮捕。在本案中，当事人任由自己情感泛滥，不仅自己痛苦不堪，还夺去了一个无辜者的生命，导致两个家庭陷入了破碎的境地。一段畸形恋情的恶果让人唏嘘，但愿这样的悲剧不再发生。如果您想了解更多的法治资讯，可以在微博或者微信中搜索一线，关注我们的官方账号。这里是一线，我是陆晨，明天同一时间再见。